欢迎收看 Go Markets 每日财经点评，我是 Mike。 照例我们来看一下昨天的市场情况。那么在澳洲方面呢，由于这个英国退欧的事件呢依然是在发酵，因此呢市场避险情绪依然非常重。澳洲两板呢昨天经历了是四个月以来的最大单日跌幅，收盘是收在了七周以来的最低价。那澳交所呢，这个澳洲两百指数最终报价是下跌109个点，跌幅为2.1%，收在5203点。另外呢，在中国方面的话呢，中国方面昨天 A 股是并没有延续周一的暴跌啊，上海和深圳方面呢，基本上有0.3%至0.4%的反弹啊。但是今天早上最新消息显示呢，中国的 A 股目前依然是没有被纳入国际新兴市场指数啊。那这一则消息呢，也使得这个很多的投资者呢，心里面是感到非常的遗憾啊。中国目前是3年冲击国际新兴指数失败下一次呢可能又要等到1年之后我们接着来看欧美方面呢，欧美方面呢，即使也是因为这个英国退欧事件呢继续引发了抛售情绪，其中英国、法国、德国跌幅都在1%以上，最多跌1.8%。美国方面呢则稍微好一些主要指数呢包括了纳斯达克、标普以及呢道琼斯，下跌幅度呢都在0.5%以内另外在大宗商品上面，黄金是结束了过去7连涨，目前有轻微下跌，但依然是在1285以上但是呢在这个石油方面，石油价格从51块钱目前经历了3连跌，重新回到48块钱以下那今天我们就来讨论一下这个关于中国 A 股指数没有被纳入国际新兴市场指数的这件事件那我们知道呢，这个今天早上最新消息显示呢当时呢发布的是电话会议其实从这个电话会议上面呢已经能够看出一些端倪了一般来说呢，像中国这么大的市场一旦被纳入新兴指数，毫无疑问就是应该开大型的记者招待会你开一个全球的电话会议呢就是糊弄人的嘛。所以当时的时候，其实他宣布要开电话会议的时候呢，中国在周一的时候A 股已经暴跌，说明很多人其实他已经感觉到估计这次还是进不了果然呢，这次宣布呢 A 股指数依然是没有被纳入国际新兴指数这市场里面。那这会产生什么影响呢我在昨天说到的是中国股市周一大跌当时是埋了一个伏笔，说到我们今天可能会来讨论一下。今天我其实就要主要说一下这个事件其实我们知道呢，中国股从去年的股灾到现在经历了大约1年多的时间了在这1年多时间里面呢这个上证指数呢从5000多点现在跌到2800、2900，在一年之后还是没有爬上3000，甚至于不要说4000了，就连3000现在还没上，这是为什么呢是不是由于各个国内的股评员说的比如说是中国经济大环境不是太好或者是由于这个股改没有完成等等其实我觉得都不是我们看看国内的期货市场你不用说看期货的什么螺纹钢、铁矿石，你就算看大蒜、姜、葱这些农产品价格，在过去的一年呢，少则炒了2-3次，多的呢炒了4-5回国内大量的民间资金是来回的流动但是你说房地产也炒了期货也炒，农产品也炒，难道他们是睁眼瞎看不到这股市那么大个市场里面不去炒一炒吗关键呢，其实我觉得呢，其实目前中国官方呢是实际上是故意的，或者说是刻意的不让资金进去压低这个中国股市，目的呢本身是希望通过今年呢能够加入到国际新兴市场指数里面之后用相对于比较低的价格去吸引国际投资者来投资中国的 A 股，这个才是中国 A 股长期上不去的一个重要原因。很多人可能根本就没有看到这一点，老是去分析那些潜伏的一些隔靴搔痒的那些问题没用说白了它不是上不去，就是压住了不让它上。为什么不让它上？就是希望有国际资金、有场外资金来进场，故意呢把它弄得便宜一点让你们来买可惜
我们这个花了一年的时间，用了无数的精力把它压住，人家还是不买账啊，不愿意把你纳入国际新兴指数、新兴市场指数啊。对方给出的原因呢，主要有两点。第一，关于资金流动量的问题，就是说白了就是国外的资金我进来啊，可能也有点麻烦啊。至于我买的时候呢，要申报，只有通过 QFII 这条路。在我卖的时候，要我取钱离开的时候呢，还是麻烦重重啊。这是第一个问题，资金上。第二个问题呢，就是审批权的问题啊。我们知道，在国外有的客户呢，长期的客户他不愿意购买这个单个的股票，他可能想买一些指数基金啊。那么呢，相应的在国外的话呢，可能会产生一些 A 股的指数基金啊，比如说上证指数基金、深成指数基金等等。然而呢，目前要成立这类指数型产品呢，是需要中国证监会批准啊。那这样一来呢，就大大限制了这个金融产品创新性啊，那使得很多的国外券商或者是国外的基金呢，它无法规避其中主要的风险。因此呢，在这两个问题上，目前呢还是没有能够达成一致啊。因此呢，在今年的议题上面A 股指数依然没有被纳入国际新兴市场指数。那么我们话说回来了啊，作为我们普通的交易者啊，我们现在呢以平常心来看待啊，如果你有100万，你敢不敢在现在中国股市的情况下你投进去？相信绝大多数人呢，都会感受到目前中国股市还是存在着巨大的风险和隐患。那你说，既然我们自己都不敢投钱啊，你说我们自己都没有信心，你怎么让国际投资者有信心给你投钱呢？是吧？那总的来说的话呢，其实今天早上啊，这个国际上面针对中国股市的决议，其实已经清楚地表明，在目前国际投资者的眼中，中国股市依然开放程度还不够啊 ，A 股呢目前所采用的政策啊，还是没有得到绝大多数国际投资者的支持啊。那么我们客观的来说，那希望从现在开始到明年重新审查这段时间里面啊，相关方面呢可以能够做出一些改革，出台一些更多符合包括了国内和国际投资者在内的一些政策啊，来最终帮助中国的股市呢走向国际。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单个产品，首先来看一下澳洲指数啊。我记得呢，我在昨天是说到呢，澳洲指数当时掉破了5290啊，那么5290下面还有一条线是5210，这5210要是再掉破怎么办？下面呢还有一个最低的保底线5150点。那这个5150点现在其实是非常危险的，一旦失守的话，将很有可能下方有150个点之外的距离，就要测试5000点去了啊。所以现在的情况很危急。那么我们今天呢，主要考虑的呢，以看跌为主，基本上呢，可以考虑在5140点的价格考虑卖出。同时呢，如果要买入，则要再等它上100点以上啊，在5285以上再去考虑挂单买入。那在外汇方面，先来看一下澳元。澳元呢，目前呢，从昨天到现在基本上没有太大变化，依然是在0.734的位置啊。和昨天相比的话呢，目前的走势是横盘整理阶段啊。我们知道呢，明天早上啊，美联储澳洲时间凌晨4点，中国时间凌晨2点钟会宣布要不要加息啊。现在很有可能呢是不加息，不加息之后，美元会下跌，澳元会上涨。因此明天早上呢，这个外汇货币上面呢变化是非常之大啊。所以希望大家呢我们在这里呢是如果大家没有太重要的事情要做，或者说你晚上不准备通宵的话呢，我们是建议尽量是在今天晚上呢减少你的仓位啊，减少风险啊，或者呢尽量的关闭你的风险。不要等到明天早上啊！我们知道明天早上的这个市场必定会非常的波动啊，那么我们不要去赚这个波动危险的钱，宁可先避一避啊，避一避再说啊。那么在短期来看，如果你一定要交易的话呢，今天可以参考的策略呢，可以在0.7320的价格考虑挂单卖出，或者呢在7420和7510价格分别挂单买入啊，但一样。我的建议呢，还是在明天消息出来之前尽量减少仓位，或者说干脆关仓啊。接着我们来看一下欧元方面，欧元呢在现在走势来说应该是完全没有方向啊，因为现在的美联储是可能是打压美元，
但是英国退欧却又打压欧元，所以这一进一出，一上一下，一东一西，使得欧元自己呢也是迷失方向，他都不知道自己该怎么走啊。所以我们看到，在过去的24小时里面呢，欧元几乎啊上一会儿又下，下一会儿又上，完全是像个无头苍蝇一样啊。那么如此一来的话呢，我们只能采用更远的、更主要的价格啊，尽量避开短线价格。换句话说，在今天，从今天晚上到明天美联储公布消息之前，我们短线可以参考目前呢可以在1.1180的价格挂单卖出啊，以及在1.1090的价格呢再次挂单卖出啊。另外在买入单方面呢，我们则考虑分成两部分，在1142啊，1.1142和1.1420，以及呢1.16的价格呢两次挂单分别买入啊，中间价格相差都很大啊，都很大，我们尽量是避开短线啊。最后说一下黄金啊，我们知道黄金呢是连连涨，日日涨，已经连涨7-8天啊。昨天虽然有一点轻微回调，但是幅度呢非常之少啊，只有0.3-0.4%啊，几乎是忽略不计。黄金价格，我们知道这个黄金啊，从今年1月底开始是被国际上几乎所有的投资大师都被追捧啊。从索罗斯啊到罗杰斯到这个斯那个斯啊，反正都在说黄金是今年的重点。原因呢就是很简单啊，第一，他们觉得美国的股票太贵了，有可能要跌；第二，他们觉得世界上目前的经济情况很不稳定，随时有可能出乱子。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呢，大家都不知道投什么好，那只能买点保险，买点黄金。所以黄金价格呢，从长期来看，目前毫无疑问是上涨，这不用说啊。一小时、两小时、四小时天图几乎全部上涨啊。但是在周线图上，目前黄金上面有个顶，顶的价格是1293啊。如果周线图价格能够突破1293，也就是说5天保持在1293之上，那么黄金将正式的冲上1300大关，重新步入一个新的世界。那今天我们挂单的价格呢，今天黄金基本上大家就不用看了，因为明天早上呢有美联储的大数据，因此尽量是避开这个在消息之前的交易啊。我们等明天数据出来之后呢再来看看有什么机会啊。所以今天晚上投资者今天需要注意的事件，在晚上的时候呢6:30英国的平均时薪数据对英镑有影响，到了10:30加拿大核心销售数据啊，是制造业销售数据啊，对加元有影响，到了晚上10:30美国的 PPI 数据啊，不是太大啊。最重要的呢，毫无疑问就是明天早上澳洲时间凌晨4点，中国时间凌晨2点，美联储6月会议决议要不要加息，要不要在美国6月加息啊。这个会议啊，是这个6月的会议呢，就是这整一个6月两个重大事件里面第一个事件啊，让我们拭目以待。感谢您收看今天 Go Markets 每日财经点评，我们明天见。